大家做伙包肉粽，在老师的指导之下，新住民嘛亲手体验包肉粽，要让因了解台湾的风俗民情，感受到台湾高级节的气氛。现在的社会经济，台湾都真正发达，吼，大家事务工商拢真正无闲安尼吼，所以讲大家安尼要来包粽安尼吼。当然会较有时间来来办啊，所以讲比较迄个北站的技术吼，会去荒废掉样咧，即个比你讲，你个拢在单干是专业吼，即个赞助咱即个咱电工所举办的即个北站活动咧。草屯电工所有着要庆祝国庆节，特别甲回电工共同举办开运高中端午好心情活动，邀请大家做伙来包北站。而且安排当场炊肉粽，要让民众吃到上烧、上新鲜的粽。啊，炊米在煮的时阵，水滚一点钟到四十分，吼、哦，水啊滚滚唔使大火。如果啊使烈火的时阵煮起来物件，是感觉讲会较暖心。啊，一点钟四十分米吼煮起来，像饭粒啊咧，加真好食，加真甜。即届电工所举办这个活动，除了庆祝五一节以外，就是想要让这些新住民了解台湾的风俗，让因会当更加融入社会。希望通过这个端午佳节，这个粽子包粽子的活动，让我们新住民，尤其是外聘，因为来自全世界各地，他们不了解我们的风俗民俗以及我们的文化，希望透过包粽子这个活动，让这一些的新住民来到这边来认识以外，那也希望透过一些的包粽子的技巧，让他们来学会这个包粽子。每要放汤啊，再放那个肉的啊，再来每家加一点点，要加满的再包，这样。真的很难。新住民拢感觉五日节包肉粽真正是无简单，最后大家还做伙拜拜，希望大家唔那将粽食落巴肚内底，买当将平安快乐做伙食落去。记者吴玉麦采访报道。